卖卖日记，这是儿子给我选的颜色啊！我现在在做美甲，然后正准备选颜色。我儿子准备给我当一个美甲搭配师。蓝色，蓝色涂哪个？这个啊，在这个手上啊，不灵不灵涂在哪个手上？这个啊，在这个手上啊。这个蓝色。哦，我儿子今天想让我涂蓝色，还有呢？粉红色啊，还有呢，还有布灵布灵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做出一个我儿子想要的颜色放在我的手上，期待吧，期待。儿子喜欢画画，所以他觉得美甲好像在画画一样。你喜欢画画吗？我只会画简单的。哇，简单，你画那些简单的都超好看的，就是各种颜色搭配在一起，对不对？那叫艺术，炫酷艺术。你学我？你学我？我是丹尼，我是丹尼。这是儿子给我选的颜色，还蛮可爱的。